心情很好啊。我现在在外面赏花呢，我赏盆栽呢。因为现在是快七月底了嘛，七月底会正式的，就是陆陆续续宣传会出来，然后到八月份正式会发行。我也特别希望大家能快听到我的新歌。他做一个天秤座，在为专辑选歌的时候就有没有纠结？作为一个天秤座，挺纠结的，因为也收到了好多老师们的歌嘛，然后也纠结了，也纠结了很久，因为但是我还是想就是挑出自己最喜欢的歌曲，然后和我们团队嘛，对吧？大家一块选歌，所以这一次反正这张专辑里的所有歌都是我非常非常。